的党政焦点则是福伦社在世贸举行了大型的参会，力挺民进党的总统参选人蔡英文，而现场4000多个座位座无虚席。上卖力演唱，台下支持者好热情，高举手中的乐器，发出沙沙的声响，帮忙打拍子。那您看到了吗？这些乐器其实都是蔡阵营推出的小竹铺满，人手一支，全都是福伦社发的，里面还先存了几十块零钱，小竹变成沙铃。进场时，支持者从走到两旁将他团团包围，除了拿相机猛拍，手里的小猪又变成了加油棒，猛摇造势，气氛超热烈。第一次看到这么多只小猪在一起，我没有小猪募的是各位的钱，但是除了募各位的钱之外，我们还募的是各位的心。在全台湾有7个地区分会，会员多达数千人，有人脉更有财力。这回包下世贸三馆，席开400桌。总会长 PDG Tony 陈茂仁和7个地区会长不但不避嫌，全部上台挺蔡英文，甚至猛批马政府，都在欺骗老百姓。像633也是一个世界上最大的骗局。商界人士罕见大动作，台下也热情响应，让人看到小猪不只能募款，还能炒热气氛，力量之大，恐怕连民进党人都出乎意料。东森新闻陈家吕世奇台北报道。